哎，帮大家省个钱，买这组玩到爽 ，OK 吗？No 是，我是，我们今天要干嘛呢？今天的话也是要来开大家最爱的乌特曼赞 ，OK 吗？变身器已经到嘛，然后加上它的所有配件呢，我都有在追。因为它配件本身价位不贵，所以我都先收，好不好？所以呢，既然东西都全齐，那我就快速来帮大家补齐。然后我们今天的话要开的这个，并不是它的一个强化形态，今天要来玩这个，我跟你讲，也算是一个非常热门的一个乌特曼。那我们就拿出我们的东西。哦，有没有？新生代乌特曼里面我蛮喜欢的一位 ，OK 吗？捷德，哦，哎，不错。这一次巨的会回归，真的是让我有点吓到，你知道吗？虽然看出来是要卖玩具，但是我觉得那个铺陈跟它出现时间点都算是蛮刚好的，好吗？在非剧场版的本传上面可以看到前辈回归，算是一个还不错的事情。这个的话，基本上就是我们的小鹿专用的一个套组 ，OK 吗？这个套组的话，基本上就可以变身成我们巨的目前最强的形态。然后我们稍微看一下这个巨的这个套组大概有什么东西。巨的一个 Galaxy Rising 的一个形态，再来是小鹿专用的一个认证卡。哦，不错，上面还有一个 G 的。它这次所使用的前辈硬币的话是 Ginga X Orb， 都是属于新生代的一个超能力霸王。因为由于 G 的它本传的话，基本上它每个胶囊都是使用光之国比较常见的那些战士们的一个胶囊，所以呢，它这一次的话基本上是完全采用比较新生代的一个硬币做一个组合，我觉得算是非常之不错，算是补足 G 的在本传上没有使用到这些的一个遗憾，好吗？上面这句话就跟你说明了，哎，卡片插进去，然后3位前辈硬币刷完，就可以变成我们的 Galaxy Rising G 的。我要先说卡片超重要，绝对不能掉，掉了恭喜重买，一样是有搭载一个必杀技 ，OK 吗？这边的话一样有一个广告说明，就是说你买这些东西啊，基本上都是可以跟机台做个联动。我们讲完之后，我们现在就来开箱。哦，来各位，第一张，这就是我们小鹿的卡片。我们刚才有说过嘛，这边有一个小鹿，这边有个G的，然后我们再重点看它背面。背面的话，基本上就是可以应对街机啊，就是上面有个捷德，再来还有它的一个能力数值啊。比较可惜一点是，台湾是无法玩到，这个比较遗憾一些。不然我看那个机台其实看起来蛮好玩的，我个人觉得啊，如果有机会的话，我们再示范给大家看。然后我们再看它第一个硬币啊，第一个硬币的话是我们的 Ginga， 算是我们新生代超能力王的第一位。这个硬币的话也跟我们之前介绍一样，它是做成立体的，有发现双层设计，就是它将银河映于上面，然后下面还有一个基底，基底那边的话还有一些碎钻，非常之好看，而且上面的话也有乌特曼专用的一个文字，一堆装甲的乌特曼 X， 这一枚一样是做成立体的，有发现双层列印，然后它这个基底是绿色，然后后面一样有碎钻设计，非常漂亮。来，再是 Orb， 好不好？我个人真的超爱 Orb， 真的有够好看，非常推荐大家去看，好不好？然后一样，这枚硬币是做成双层设计，有发现 Orb 是印于上面，然后下面有一个基底，然后它的基底的话采用白色设计，因为它是属于已经觉醒的一个 Orb， 然后一样基底的话是采用碎钻一个设计，所以设计是亮亮的。这时候跟大家说明一下，为什么我们的 G 的它并不是使用原生的变身器，因为呢，乌托邦他们基本上都很常在宇宙出任务嘛，追击到一半总会发生一些意外，像我们的 Zero 第一集就被吸走，不知道在干嘛。然后我们的小鹿的话，专属的这个 G 的这个变身器也被人家打坏，这时候呢，就瞬间送来的这个 OK 吗？虽然看出来是要卖新玩具，但是呢，安排的还算合理啊，只是送到速度有点太快啊。这是为了它需要切换变身器的原因，毕竟这个在设定上就是专门来应付一些突发状况，还有一些危机时就会使用到这个东西。来，我们现在就马上来变身成我们的乌托曼 G 的。这样就完成我们的乌托曼 G 的 Galaxy Rising， 哦，不错。多提一个点，我们的小鹿啊，它是使用右手进行一个握持，好吗？因为它在使用捷德升华技时，它持它手也是右手，跟我们的力的话是不一样的手。但是呢，我这样的话比较不方便拍摄，所以跨过来一下。变完了嘛，我们稍微给大家看它变完之后的一个细节。上面的话一样是3个红点，跟我们上集一样。然后呢，这边的话是可以看到我们的 G 的。我先跟大家说明一下，因为上集有个错误点，就是说它这卡片是要完全戳进去的，就是说它这样整个插进才是正确，它基本上上面这边是看不到字的，跟大家更正一下。重点是这个捷德这个红纱跟这个变身器真是呈现鲜明的对比，看出来是暂时借用啊。这边的话有我们的 Orb X Ginga 3个，好不好？然后呢，我知道有些人可能刚才没看清楚，我们就稍微再变一次，一样先压一下。
来 ，Ginga X Over。 哦，他刚才的变声音跟剧中真是非常非常之还原。好，各位，我先跟大家讲解他的变声音有几个优点，几个缺点。优点就是说呢，他喊的音终于没有加速了，好吧？因为 Z 的那个喊的唰那个音有点喊太快了，听起来没那么爽。因为新生代乌托邦他们喊的那个比较长一点，所以就像套在这边就感觉没有加速。还有第二点就是说呢，他这个已经几乎是6个人合体了，Ginga X Over 这3个之外呢，还有乌托邦 Belia 还没变坏前，所以基本上在变身动画一共可以看到6个人，非常之威。缺点就是说呢 ，Galaxy Rising 就是它的形态名称是在它变完之后才讲出来，剧中动画是快结束的时候呢，就会讲出它的名称，这算是比较出入的地方啊，算比较可惜一点点。但不得不说，这个音效很赞，非常之帅。捷德一出来之后会有，然后周黑色的一圈，哇，超帅！不愧是贝利亚之子啊！ 哦，有没有？如果你只单插小鹿的卡片，然后直接这样刷过去的话，可以玩到捷德的原生形态，非常之棒啊！但是有个缺点就是你没有办法像他用胶囊一样 ，You go I go， 然后我们再玩必杀技吧。 有没有原生的必杀技？不错，我蛮喜欢的。这好可惜哦，怎么会这样？看来该去买语音版本了。银河妖人形态收录的必杀技跟 TV 版不一样，因为 TV 版的话是毁灭不死鸟嘛，它这个必杀技就像是基于原本必杀技改成银河版而已，这算是比较小遗憾的地方啦。然后呢，这时候呢，我要来讲，他给我拿这边去打架，这个变声器其实它是可以打架，因为它的收录打架音。 我还算勉强可以接受，就是打架时他没有无时无刻拿这个，他只是闪一个画面就偷拿这个，然后开始打架想糊弄我。我个人比较小不满意的地方，但是呢，总结来说，捷德的回归还是很帅。前辈时间。 是吧？完整收录1分都不差。我觉得 X 比较可惜是它没有电脑敲卡片的声音，所以比较可惜一点点。
谁还需要圣剑呐？用这个就可以让它觉醒的欧布啊！帮大家省个钱，买这组玩到爽 ，OK 吗？来，各位，节目的最后来验证一个东西啊，我看这个可不可以玩到捷德在本传中的一个形态 ，OK 吗？然后我们使用一模一样的一个超人组合 ，You go， I go。验证成功，一样，乌托曼优秀的一个传统，就是你用这个变声器，只要用一样的组合，然后对应的卡片的话，基本上就是可以玩到那一代变声器的一个变声专用音效 ，OK 吗？非常之不错。好，各位，我们今天是将小鹿的一个专用套组全部都介绍给大家看。捷德如果你们找不到的话，你们可以考虑直接买自己变声器，再加小鹿的套组，然后加一些硬币的话，这样可以玩到跟捷德一模一样的音效。好，所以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支影片，如果要起爆的朋友，没多完，就不下见。